各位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有礼貌小红啊，好久没做滴胶了，好久没做滴胶了。然后昨天又从仙爱家，前几天从仙爱家又下了几单，今天收着货了，给你们显摆显摆去。这个是我做眼片用的一个小那个，就是蘸那些粉粉用的那个小硅胶笔。然后这个工具是我近期一直想入的，叫什么来着？灵摆，好像做出来效果不错，可以试试。买了好几个，然后。他们家的 UV 强推，好多人就是都问我，就即便我比如说发了这个视频了，还有人问我，就是这个 UV 我强推这个苍穹版，然后比它低一级的是星空版，比较便宜一点，然后也挺好用的，但是没有它好用，它是最好用的，但是也相对最贵。然后胶还是那个黄金甲是最好用的，然后这个是稠胶，这个稠的这个稀的稠的就做眼片那个封那个弧形用，然后这个是磨砂膏，我打磨眼片用，这些都是买一送一。所以虽然你看价格挺贵的吧，但是它是买一送一，我觉得还好。这个叫极光粉还是什么粉，极光的颜色，可以试试。然后哈哈，我又买小电视模具了，我又要开始荼毒小电视了啊。然后这个 AB 胶我给你们拿过来了，是这个黄金甲，我买的是就是 A 胶750克，然后 B 胶是250克，一共是1.2公斤，就是2斤多了，反正有各种型号。然后如果你接受不了黄金甲的这个价格的话，买那个全高清，哎，全高清那个也行，但是没有黄金甲好用，黄金甲真的用过以后你再用任何别的胶都不行。然后我为什么要大量的说这个事儿呢，就是因为好多人在私信我，真的有很多人，我就不一一截图给你们看了啊，因为挺麻烦的，就是好多人在问我用什么胶合适啊什么的，所以呢他们之前找过我，然后就是帮他们推一下这个胶，说先试试好呢就可以，就是帮他们做一期视频推一下，然后用完了以后就发现我换不了了，真的这个胶太好使了，我换不了别的胶了，所以就一直在用这个胶，所以每次都会提一嘴，然后也是给大家一个推荐吧。然后提我的话会有88折啊，88折，别的 UP 主都是9折，我88折，我是不是有排面？所以那个什么啊，这个废话就这么多，今天给大家做个什么呢？我今天找出了一个新的这个美少女战士魔法棒的模具，我想一个是尝试一下这个极光粉，一个是我又找出来了两盒夜光粉，我想试试这个夜光的效果，然后脑子里头大致上有一个小小的思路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在滴胶上给它作为实现了，所以呢试试看吧，好吧。那我们开始了啊，放音乐起。哎，还没放呢，虚晃一枪。是这样，我突然想起来，你们不是说还是愿意听我唠嗑吗？然后我就想，这个制作过程就不加速了，咱出一个长长的视频，好吧？我就不加音乐了。我最近没做滴胶，你们知道是为什么吗？一个是每天都就是挺忙活的，然后另外一个主要原因是我这个一次性杯子使光了，然后我懒得去阳台再拿去了，我买了1000个，我懒得再去拿去了。然后今天觉得实在是有点说不过去了，就过去拿了个杯子，然后以后就可以痛痛快快的做起来了啊。我们的胶用完了多少瓶了？又要开始用新的了。哎呦，同志们，胶已经冷静的差不多了。你们的姐夫在做饭，然后邻居在装修，我也不知道这个视频录出来声音会怎么样啊，应该还好，我这屋听着声不大。前几天我7-8点钟就开始钻，怎么的钻墙，就给人吵醒。我也不知道比例啊，瞎割吧，不知道能不能到达我想要的效果，这是最关键的。但是我效果什么样呢，我想等到就是出了成品以后我来跟你们说，知道吧？如果效果不太好的话呢，我准备就把这个夜光粉用在史莱姆上，其实我买了好多夜光粉什么的呢，然后什么变色粉什么的还都没怎么用过呢，就是有一次我用那个变色的粉做了一个我不知道你们有印象吗，做了一个叫什么呀，我想独角兽，然后那个下巴全是气泡，当时连着掉了好几天的粉儿，可能密集恐惧症的同志们受不了了，我给我吓得，我就再也不敢做这种事情了，不敢瞎折腾了。其实折腾这个事儿吧，我就想过，其实我玩这些东西，盲盒也好啊，玩具也好啊，然后这个手工也好啊，说白了都是一个自我疗愈的过程，然后玩的过程我开心，我拍出来然后大家看着也开心，假如说我玩的过程不开心，我就算勉勉强强拍出来了，大家看着也会觉得不是那个味儿，是不是？这就是好多人问，就觉得我推广的那些娃，我好像只会那么几句可爱呀、什么好看呀、大呀、沉呀的，就那种感觉，是吧？但是现在我也是，不是每个推广我都接了，因为就是说实话啊，这盲盒圈推广跟别的
推广还不一样。首先一个就是它不属于商业推广，它不给钱啊，它还构不成一个商业行为。关键是什么呀？拆盲盒的，说实话就那么几个人，然后盲盒就那么几家，所以势必会造成你们在这家看过了，然后又在我那又看一遍，然后又在别人那又看一遍，就这种情况。哎，这个粉儿好像有点不太容易融化，我还得慢慢搅，然后就会造成这种情况，就大家看着也无聊，是吧？然后像我和蛋总这种人呢，都是靠赌来那个喜欢的这种盲盒的这种感觉。但如果没有了这种刺激感，可能你们看着也会有一点觉得别扭。但我这边呢，又会觉得我能省点钱，然后也会有一部分小伙伴觉得，哎，更从我这儿能更加得知了一些可能原先不是很了解的一些，不是特别出名的一些品牌的一些新的娃，也是一个好事儿。反正各有利弊吧，也希望大家能理解。我以后呢也会慎重的选择，是吧？然后关键是什么呀？是我就觉得玩这个东西啊，咱就图个高兴，图个开心，是不是？你高兴了你就玩，你不高兴你就不玩。他让你不开心了，咱们就退坑，是不是？他让你开心的时候，哎，你一天都泡在这上都没有问题，因为他能让你开心。但如果他让你不开心了，就退坑。任何事情其实都是这样的，包括比如说追星，我先开始追星，喜欢 SO， 别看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还是喜欢 SO。然后我每天那会儿就觉得特别的有，怎么说有干劲儿，你们知道吗？就我在马路上走着，我听着他们的歌，我听灿烈的 rap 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我的妈呀，我这不自觉的笑出声。我估计追星 girl 能理解我的这种心态哈。然后就觉得每天呀，正能量满满，特别的有劲头，有奔头，就觉得很开心。后来呢，接触深了，什么圈子其实都是这样，接触深了你都会发现很多什么撕逼呀什么的那种事儿，哎呀就觉得好烦呢。后来就觉得算了，我就喜欢我自己的就好了，我也不要说弄什么混什么饭圈啊什么的了。哎呀，天天的撕来撕去的太烦了。就你们了解我时间久了就知道，我是一个特别佛系的人，是吧？就是我从来不会去刻意的去比如说炒作自己啊，或者是怎么样的。我真的觉得很多事儿就是顺其自然就好，特别的佛系。然后但是呢，有的时候呢就会觉得，比如说哎，我这个视频很用心的拍，然后很努力的拍，为什么就不涨粉呢？大家怎么不喜欢呢？就会有一种失落感，就会觉得自己的努力好像没有被大家认可的那种低落。反正这个应该是所有做自媒体的人的一个，哎，我也不能算自媒体啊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 UP 主，我也没有公司，也没有团队的。就但是我想向这方面努力，因为我那天看百大 UP 主的颁奖，我从头看到尾，从走红毯就开始看，看得我真的热血沸腾。在我那个聊天群里的同志们，其实这事儿已经过了很久了，在我聊天群里的同志们应该有印象，我那天一整天都特别的亢奋，就是觉得想自己能够更好一些，希望带给你们的也是更好的自己吧，就这种感觉。然后那天我就是觉得，等会儿啊，我那天看完那些那个就是 UP 主们，我就觉得我的天哪，人家都比我小，没有一个比我岁数大的，全都比我小，人家怎么就都这么有本事呢？怎么到我这儿我就哎呀，粉丝就永远是这样就不动了呢？然后就会有一点小小的野心，知道吧？但是首先一点，我觉得涨粉儿，首先应该你提高视频的质量。但我视频质量你们也知道哈，就也就这样了。我努力也努力不到哪儿去了，就感觉很，就是能力和自己的野心还没有到达那个同一个水平线。然后慢慢的呢，想来想去呢，琢磨来琢磨去，觉得啊，好像自己到目前为止这个状态就已经很德不配位了。然后你要说再进一步的话，真的是哎不配，说白了真的不配。所以还是想自己再怎么说呀，再努努力。然后过些日子可能开了学就要去回去上班了，也不知道自己能努力到什么份儿上。因为上班了，可能领导说给我安排一个比较清闲的活儿，也不当班主任了，也不教课了。但是你想要像之前在家待着似的那样拍视频，那个大强度肯定是不现实的，因为毕竟你不是天天在家窝着了嘛。然后但是呢，又会想要自己努努力，然后因为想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儿，但是没有想说把这个做 UP 主当做一个职业来看，因为很多的爱好变成职业以后可能就不会太美好了。但是我还是想要说，因为自己喜欢干这个事儿嘛，就想的是能够做到好，做不能说做到最好，起码能做到自己的能力范围内的最好，那就是对自己来说也是一种无怨无悔的进步了，就是一种付出，也会觉得会起码不后悔。就比如说某一天我退坑了，或者我彻底的凉了，大家都没有什么喜欢我的人了，然后也没有人新的粉丝来关注我了，然后我也没有拍视频继续下去的动力了，那个时候我离开的时候会体面一些，不会说觉得
整个拍视频的生涯下来，就是有很多的遗憾呀什么的。反正希望是自己让自己过的任何事情啊，我不是指拍视频这一件，就是说任何事情都要做到让自己无怨无悔吧。前半辈子，说实话，让自己后悔的事儿实在是有点太多了，各种事儿都是让自己觉得很惋惜。但是就像我说的，我的初衷无非就是治病，哼，然后让自己高兴，然后让大家看着高兴。我永远是这句话，大家看着高兴我就高兴，然后大家看着不高兴了，那我就不拍了，或者是拍点大家看着高兴的，哎就行。这就是初衷，然后还是希望自己能够更好、更进一步吧。如果不行，纯属能力有问题，能力有问题那就没招了。努力精进吧。其实我一直说学习 PR 啊什么的，学习那些剪辑啊什么的，其实也在慢慢的学着呢，但是感觉进度还是稍稍有一点慢。这个主要怪游戏机，怪游戏太好玩儿，怪游戏太好玩儿，不怪我太懒惰，同志们啊，不怪你打在公屏上快。哎呀，我真是太不要脸了。我就是觉得什么事儿万事都是开心就好，然后没有那么开心了呢，就可以换别的让自己开心的事情来做。为什么我入了好多的新坑啊？就是觉得这个东西我没有尝试过，我觉得很有意思，我想要尝试一下。因为我没尝试过，我就不知道其中的奥妙。尝试了可能会觉得，哎，我可能不适合这个坑，那就算了。然后尝试以后发现，哇，这个新坑真是打开了我新世界的大门，我简直是有人生得以再次的辉煌。哎，那就再玩，直到玩到这个坑也让我不开心了为止。所以我特别喜欢入坑，就你们能想到的所有的坑，我基本上都入过。给你们算算啊，从最开始，我入过腐圈，写过文，甚至于还签过晋江。但是你们不要去设想我写过什么，因为我签了以后一个字都没写出来过。然后我还后来混了一阵古风那个翻唱圈，唱过一些古风歌，但是一个是不能说火吧，就是那个时候也没有火不火这么说，太早了。那会儿就是觉得，怎么说呀？那会儿就觉得很高兴，天天唱歌玩，然后认识一群同样喜欢唱歌的朋友，然后学怎么给视频调音啊什么的，觉得很好玩，很有意思。然后直到后来，就是怎么也调不出我喜欢的效果，就很挫败。然后学，上学上大学嘛，那会儿就挺忙的，慢慢的也就没有空再做什么了。然后还有混过什么圈啊？我想想，也不能算混过 cosplay 圈吧，就是只是有朋友在做这个，对那个圈子也稍微比较了解一些什么的。然后手账啊，然后印章啊，然后什么热缩呀，然后什么，就这些你们能想到的，我其实都入过。你们可以什么滴胶啊、石膏啊，就你们能够想到的坑。我基本上，基基本本上，哎，基基本本，就是基本上都入过。还有像，有一阵儿喜欢动漫、二次元，然后有一阵儿又追星。反正我这个人就是这样的，就是什么事儿使我快乐，我就去干什么事儿。然后事后可能会发现，哇，就不喜欢了的时候，会发现自己，哇，心疼啊，花了这么多钱。我录视频呢，老公叫我吃饭，我录视频呢，录视频呢，然后觉得自己哇，真是钱傻人多呀，呸，人傻钱多呀，然后就会觉得很后悔，当时为什么会喜欢这个圈子呢？很幼稚啊，但是当时你是快乐的，我觉得这就足够了，是不是？可能曾经那个年龄段喜欢的东西，以后你会慢慢的不喜欢，但是曾经的你，这个是永远回不去的。能够开心一天，那就开心一天，能够开心10天就开心10天。我也不知道我说的，反正乱七八糟的，你们能明白吗？反正我就是这种人，你们应该也算比较了解我了哈。我说这些话可能你们都不太感兴趣哈，咱说点感兴趣的话题呗，就是感兴趣的话题，比如好玩的事儿。像你们也可以在弹幕里啊，或者评论里啊，多跟我互动，因为我觉得我的弹幕和评论的互动都特别少，我就有时候会比较低落，就觉得自己辛辛苦苦拍出来了视频，花了钱，花了精力，花了时间，那最后发现好像大家伙儿就看个热闹，没有什么特别真心实意来跟你交流的，就会觉得很难过。但是我喜欢，就是因为我喜欢跟大家交朋友嘛，
然后拍视频以来也认识了很多的朋友，就很开心。哎，咱们剩下的胶咱做这个灵摆吧，感觉会很好看。这个翠绿翠绿的翠绿色感觉有点怪怪的。嗯，给它弄个颜色吧，弄个颜色。哎，这个灵摆我现在有一点不明白，我是要怎么，哦，它是这样开口的。我还说呢，它这么细长条的怎么给它放住了，它这侧边开口，这样就能站得稳。我还以为我拿到这个，以为它是要这儿站着呢，我说那也站不稳啊。还行还行，那我看好像最近那个灵摆特别火，可以试试是吧，加一点点的色精，随便拿一个色吧，随便拿一个颜色。嗯，拿过来就是蓝色，那也没办法，我太喜欢蓝色了。哎，对，这个是朋友送的，这个蛋白色精，就是日本的那个蛋白色精，贼鸡贵的那个，可以试一试啊。今天都可以试一试，今天就是尝鲜儿的日子。哇哦，看这个胶很清澈，好漂亮。我最近还在想，我最近是不是有点水腻呀？我之前买的这个星 UV 哪去了？我操，干了！这个是小的，这一小瓶25克，就得小100吧，将近。然后我就让我老公从亚马逊买了一个，差不多，我想多少钱呢？800多，就加上邮费什么，可能就算上800来块钱，700-800吧，小1000块钱了也。的那么一个大瓶的，一斤装的。因为我看那个闲鱼上有团购的什么的，就大家都能买到这个，然后我就觉得我应该也可以，我直接自己海淘就完了，干嘛还那个团购啊，让人家挣那份钱。结果我买完了以后，把那个胶发到转运公司，可能是因为疫情，也可能是因为胶这个 UV 胶本身材质的问题吧，说是危险品不送，然后那个胶就只能到了，要不然就退了。退呢，亚马逊又说过时间太长了不给退，因为什么呀，我那个胶到转运公司就是将近2个多星期，然后转运公司就一直不给你信儿，然后等到他给信儿的时候就已经是就是过了那个退款的那个日子了，就特别的难受，然后那个胶也不能退了，然后也不能寄，人家也不给你存，最后就只能倒了扔了，然后觉得特别倒霉。我的妈呀，真是果不其然，这个味儿好窜呀。然后那个胶退了就很倒霉了吧，还有一件更倒霉的呢，就是辛辛苦苦买了一个上千的，哎，900多，没上千，但是又加了一个配件的一个采集卡，差不多全算上啊，加上买线呀，然后买什么，采集卡线，还有加了一个什么拓展卡，我也不懂，这都你们姐夫弄的，反正全算下来得1000多吧，买回来了，就为了给你们直播玩动森，玩 Switch， 结果全弄完了以后。大家都知道哈，动森被封了。我昨天直播来着，好不容易弄好了，然后开开心心的去直播，直播没几分钟呢，就直接直播就被掐了。然后这就已经很难受了，我就又上去直播，就直播又被掐了，直接被封了2次。我直播被封，我也封了，简直是封了。等于这个采集卡也白买，就感觉诸事不顺吧，有一点，也不知道是我不顺啊，还是。最近大家都这样，反正，哎，马上，反正感觉最近大家好像都挺不顺的。哎，我是不是有点散发负能量？然后还有比较不顺的，就是前两天我去复诊，大夫说状况不是太好。可能你们看我最近视频，是不是有一点感觉？没有前一阵儿那么好了，反正稍微有一点点的复发的征兆吧。但是这个说实话，我不怕。真的，我对这个完全没有什么哦。我发现了，它这儿有个尖儿，要捏一下气泡，同志们，这个要注意。我那个没捏，那个完了。这尖儿要捏气泡的，稍微有那么一丢丢吧，复发的征兆，但是也不至于有多严重，还好吧。我就是大家的一个风向标吧，就是你们要知道，像我这么严重、反反复复的，都可以好起来，慢慢的。然后像你们偶尔的一些不开心呀，然后一些小小的挫败呀，迟早也会过去的。然后也希望我能尽快真真正正的好起来吧。然后也希望跟我有同样困扰的小伙伴们也会慢慢的好起来。哎，怎么说着说着就开始煽情了呢？本来想跟你们聊天的，
我不喜欢这样的自己，我喜欢给你们带来快乐，就是每一次看到弹幕上会有满屏的哈哈哈的时候，都是我最开心的时候，真的。哦，我操，倒了。好久没有出这么长时间的聊天视频了，我都有点不知道说啥，就是一直在自己嘚吧嘚嘚吧嘚，也不知道你们爱不爱听，不爱听的可以就是，哈，快进，直接看最后的成品就可以了。啊！吓死我了！还好它这个口特别小，我即便倒了它也不会马上洒出来，简直是翻车爱好者的福音啊！嘿嘿。最近的私信有一点多，可能有的时候我就忘了给你们回了，因为我的私信基本上都是每个都回，除非一些特别没有礼貌的人，我这个人特别讲礼貌嘛，就特别没礼貌的上来就说，哎，你给我个什么什么东西吧，你送我个什么什么东西吧，那种我可能会不回。然后刚当 UP 主的时候就有过这种情况，那个时候我还一片担心的去教育人家，后来发现没有什么太大用，然后我后来遇到这种我都不回了。然后最近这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疫情学生都没开学的缘故，这种信息特别多，最近贼多，好多人都会这样给我发信息说，哎呀，看你拆盲盒我可喜欢你了，我都给你点赞了，你给我个什么什么东西吧。那这种可能除了这种我不太回以外，大部分情况下我都会回的啊。如果我没给你回呢，你就特别希望或者特别急着找我，然后希望我给你回复的话呢，你可以再给我发一遍，因为我这人忘性大，经常会就是意念回复，我以为我回了但其实我没回。然后还有好多人回问我加群的事儿，我也没回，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有点回不过来了。加群的话，我以前发过我自己的小号，在动态里，然后你们可以去看一看，翻一翻，然后去加我的小号，然后备注就说，想要进群就行了。这个我就不一一回复了，我大家统一说一下吧，好吧？像我们这种小 UP 都是自己拉群的。所以直接加我小号就行。其实一开始有小可爱帮我拉群，后来我一个是觉得麻烦人家不太好，老麻烦人家，然后另一个是因为大家都有自己的事儿嘛，可能他们也有自己的忙，然后我就真的是也不好意思老麻烦人家，然后还会就是觉得什么事儿自己亲力亲为也会，反正粉丝也不多，想加群也没有太多，我能力范围之内的能自己做就自己做了。可能如果啊，咱说那什么点，比如说突然某一天火了啊，成千上万的人要加群了，会有那一天吗？然后可能我自己忙不过来了，那可能需要大家伙帮帮我了，是吧？一开始啊，我为什么不自己加群？一个是有小可爱说要帮我，一个是我只有自己这么一个号，微信号，加了好多学生啊、学生家长啊什么的，然后同事啊什么的、同学的都在，什么也不能发，就觉得加了也是白加。哎，我押韵了，同志们！但是后来呢，我不弄了个小号嘛，就没问题了，就 OK 了。那里头一个学生家长都没有。就很 OK， 完全不怕了，哼，随便加。好像这里有个大气泡，好，哎，又倒了，哎呀，这个真容易倒，这零摆看着好看，但是是真的容易倒，轻轻一碰它就倒，这有点难受。我觉得这个渐变色做出来应该不难看，但是也不知道最后结果会怎样嘛。就是你觉得做出来的效果好，滴胶特别迷人，就在这儿。就你觉得做出来效果会好，但有时候效果并不好。那你觉得完了毁了毁了，那做出来效果格外好，特别迷人的就在于这种不确定性。还剩了一点点胶，倒多了，那就没办法了。我也不是故意的啊，审核大人，我不是故意想要荼毒小电视的。那是没办法，就这样吧，把这个灌进去，过过模子，能灌几个灌几个，过过模子用。然后我就去吃饭啦，等到这层干了，我再接着给你们做。我今天真的说了好多话，我觉得我剪辑的时候会死，真的会累死的，一个字一个字的，一句话一句话剪，该说的不该说的全都往外招呼。哎，其实也没有什么不该说的话，玩个玩具而已，是不是？开心就好。你吃饭，同志们。
这个基本上已经干了，我晚上又补了一点点透明的胶，就没拍，因为夜里3点来钟了。然后咱们试试新买的这个激光粉怎么样啊？激光粉感觉听起来就很酷炫的样子，是不是？哎，我的手怎么在抖呢？你看，不知道。还有这个，能不知道视频能看到吗？哎呀，这手糙的，我天！就这样，我天天都涂厚厚的护手霜，只要洗完手我就涂，没事闲着我就涂，不知道为什么还这样。感觉这些东西真的，就史莱姆啊什么的，真的挺伤手的，还是得保护好自己的手。拿了根棍儿，贵呀，这一小盒好像10来块钱呢。啊，这么点儿？略少啊，实话实说，这有点太少了。但是它涂抹的应该是用量不大。哎，这也不知道怎么能抹上，抹上了吗？差不多了。然后据说是深色的底儿，然后显色更好看一些，所以我一会儿打一个是黑色的底儿，看看效果如何。哎呦，就这样蹭一蹭也行。这两盒看起来颜色差不太多哎，但你们能看见吗？我的手在这个盒子底下会变色，看到吗？有点粉色了，变得粉紫色了，感觉应该会很好看，有点小期待呢。这两个颜色你们这么看是差不多的，但其实是不一样的。这一盒子就比那一盒子要满呀。其实这个东西用量比较少，它是就是。比较可能成本比较高，然后给的少。然后灌黑色的胶。哈喽同志们，我又来了。北京下雨了，打雷打闪，然后下大雨刮大风，呵呵，哇，这个还挺好看的。浇干了，我以为得明天干呢，结果今天就干了，所以我就给它脱了。哇塞，同志们，好看的这流星不是这个极光粉，稍微稍微有一点点的没干这个地方，看极光的那种感觉哈。你看它这么浅，你看那个粉儿，哎，那粉，这两个这么浅的颜色，我最后做出来这样的，好神奇啊！是吧？哇，这个是蓝色的，然后这个是偏紫色的，好好看，是吧？真的有一点点激光的感觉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然后这两个是做的那个夜光的，看看成不成功啊？也不知道它能不能夜光。做了两种夜光的渐变，这个是芯儿和外头这一层是夜光。我先拿这个给他照一照，然后让我老公过来关灯，声控老公，老公，过来帮我关一下灯。这屋的灯，行，你管吗？管，一会儿还够开开呢。试试啊！哇 ，amazing， 太好看了吧？好看的，是吧？同志们，还挺亮的哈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这个实验成功了，鼓掌！行，可以开灯了。哎，好看的，同志们，我不知道你们觉得啊，我觉得还挺成功的。你们要觉得好看，可以弹幕刷一波好看，或者成功弹幕刷一波成功。哎呦哎呦！然后那几个零摆也给它脱了。这个做的，这两个都是做的混色的，应该不是不会很，就是那种很灵气很鲜的，应该不至于那样。那几个做的渐变的可能会鲜一些。这个其实一个是为了过模子，一个是当时想试试那个蛋白色晶，所以就，哎呦，这个好难脱呀！我天，我老怕给扯坏了，但是他家模具还好，
还挺厚实的。哇，你们可能这儿能看到吗？有一个小小的纹路，哎，还挺好看。那就这个地方有个小纹路，后面有一些纹路，还挺好看。哼，意外啊，这很普通。这个就可以当做那种大摆台的配件啊什么的，因为我看最近这个东西特别火，然后大家用这个当配件就显得哎特别洋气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做东西稍微审美啊些许的有一些许的那个啥，你们懂的。这个也挺好看的，像水晶一样。来看这几个我比较期待的渐变色，但是因为说实话还是有点着急了，要是不着急的话等胶凝稠一点的时候会更好看。还是这种好看，是不是？这种东西就应该这样，就是透透的，然后亮亮的，感觉好看。主要是胶好，然后我手艺好，知道吗？哎呀，我这太不要脸了！就刚都睡一觉了，然后我又醒了就干点活。哇哦！好漂亮！第一次过模具能这样，就是我已经很心满意足了。也没有什么气泡之类的，没有很多气泡，这个也好看，是吧？美丽，关键是这俩夜明的太成功了，没想到这么夜明，然后这极光粉也特别好看，哈。那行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同志们，喜欢的话记得一定给我长按点赞，素质三连啊，拜拜。